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高高讲客家》，我是民族。今本日呢，民族来到新竹的岛边，有看到不？哇！我数好要岛边全部金黄色的一大片，就是新竹青油苗的吃饼嘞。首先，先来欢迎我旁边这位美丽的柿饼婆。柿饼婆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柿子的柿馅哦，你知道吃哎。是哎，那柿饼婆，我想要请教你的专业，到底为什么新竹晒出来的柿饼会这么有名啊？九江风，有热头。没错，新竹的特产就是九江风、九丈风，对不对？对呀。所以不管是晒米粉呐，然后晒柿子啊，这些都非常有名。是。柿饼婆，那你知道这个太阳的客家话该怎么说吗？热头，没错，就像柿饼婆你笑起来一样，跟太阳一样的阳光。经过这么棒的太阳，还有新竹的特产九丈风，晒干之后就变成新竹的特产吃饼了。我们大家去试吃看看好不好？好，当然好。现在呢，我手上这个柿饼呢是柿饼婆准备给我们已经晒好可以吃的了。旁边这些呢都是我们高雄参旅学校的同学。那我可不可以先教你们讲一句客家话，好不好？好。柿饼呢是由柿子晒成的，所以呢柿子晒干变柿饼，客家话叫做吃诶晒干边吃饼。吃诶晒干边吃饼，太厉害了！那我们一起来试吃看看好不好？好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的客家话叫做董后生。董后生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吃到这个柿饼，真的非常美味，你们也喜欢吃吗？不过呢，我们先来复习一下我们今天认识的新单字。来看到第一个单字呢，就是柿子哦，吃诶。第二个呢，来学到就是太阳，热頭。第三个，我们来学一整句话。来看到这句话呢，就是柿子晒干变柿饼，吃诶晒干边吃饼，吃诶晒干边吃饼，真的很好吃哎！而且啊，这种传统的晒法已经快要失传了，记得你也可以去当地体验看看喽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